基础台语第2集，咱对甲骨先生学的135拼音法，学着台语有7个声调。有人讲差不多啦，和一寡专家讲的差不多。是啦，差不多，一长差9笑而已。这集咱来详细研究135拼音法其中的细节。先问一个问题。红红红这3字如何注音？看起来应该真简单啊，简单甲教育部8个声调无够，需要增加一个第9调。咱来看135拼音法如何正确标出读音。135拼音法有啥物无同的所在？第一，直接使用大部分人拢真熟悉的中文注音符号。而且伫无增加字符的状况下，补足台语的发音，也就是免增加其他的输入法，直接就用中文的注音符号就会使表示出完整的注音。但是中文无假声、重声，就一定要增加这2个声调。就以此为基础，红红红，免用啥物第9调。如何来注音呢？首先，有一个爱先特别提醒：中文2声你来，台语3声你来，有何差别呢？来，张惠妹的歌歌张惠拍唱互你听，这是简谱，小可调音一下，放伫一般口语声调的位置。好胆你就来。因为唱歌的关系，来无有关音，但是总是这声来就是上低声，互咱体会到台语的3声起声调就是为低音开始，和中文比起来是较低音哦。再来看雪中红一开始这句，这字金该唱较低音，咱照一般口语的声调来读一遍，今夜。风寒，寒就和张惠妹的好胆你就来同款，是为上低音再升。只有玫瑰雪中红，大家是毋是已经拢清楚啊？红是3声红，毋是2声红。安尼就会使来甲这3字注音啊，红红。红，本调是3声，变调是中声，特殊变调是2声。简单吧？教育部煞去创造一个第9调，有2声因无爱用，有找麻烦无？有造成初学者的困扰无？红红红3字拢无共调，就安尼注音。简单甲教育部8个声调无够拼音的简单。用唱歌的音感，主要要来体会一个事实：中文2声，台语其实拢读做3声。真侪人可能袂惯势，可能被罗马拼音误解，所以特别需要强调再强调。网络上嘛有真侪老师教台语，你看。这位庄老师所整理的第5调就是伫3声的位置啊，但是配合罗马拼音的8声调，因就需要增加第9调。这毋就是2声吗？再来体会一摆台语的3声，同时来体会为何讲中文讲话较高亢，台语讲话较低调。自然而然，中文安尼的声调位置，台语的声调位置呢？自然、自然，看声谱位置是毋是真好理解？台语确实有低调的个性。再次强调哦，然是台语的3声，自然、自然的前3字有变调，咱续落来要讲的。变调进前，先来交代清楚台语声调的谱调，安尼才知影从何而变。看到安尼的声谱位置，大家应该已经有概念啊。
下声就是哆，中声就是咪，一声就是嗦。这前三个拢是单音一拍，合起来就是简谱的135。135拼音法，安尼号名来的。二声、三声、四声，这是双连音组合起来的一拍。搁一个真重要的轻声，中声咪调的半拍就是轻声。轻声伫台语其实有非常侪字，但是若学罗马拼音，可能就会忽略，无注意到这个轻声。顶一集咱有练习几个轻声字，等一下会和前6条共款，用直观法搁来练习一下。每一个声调拢有真清楚的谱调，有真好的比对基础，有清楚吼。配合7个声调的符号，咱来练习天这个音的7个声调。下声开始，天天天天天天天，配合哆来咪发嗦的谱调，真简单吼。搁来练习好的7个声调，好好好好好好好，配合哆来咪发嗦的谱调，真简单吼。来换这个读音题，换你来试看觅，读出7个声调。迄落上好是啦，上好是全名拢张惠妹啦。要读出台语声调，是毋是有寡困难？袂啦，来试看以下的方法，慢慢你就比课文较厉害啊。直接读出中文的一声，本来是真简单，无任何困难。但是因为加入下声、中声，煞一时感觉分袂清楚。应该有人会像我安尼困扰，哆哪咧哆啦，嗦哪咧嗦，知是知啦，唱袂分明啊。无要紧，咱只要知影一声是高平调，是上关音，所以读一声的时，就感觉头壳顶咧强震；读下声的时呢，就甲声音放伫咽喉。甚至放伫核心，拢好啦，总是甲声调放低啦。直接来练习，先来练习下声，只爱你一人。这5字全部改用下声来读出来，声音放低哦。只爱你一人。换来练习高平调的一声，共款读这5字，用头壳顶强劲的关声哦。来，只爱你一人。这2个收尾音的声调，一，道理上咱也是会使安尼读，其实咱等一下会需要运用到这2个声调哦。一声的强劲伫头顶，下声的强劲伫核心。中声呢，读中声的时阵，目睭看头前，声音为正中发出来。练习一下，唱、滚，若感觉怪怪，坐互伊正，搁读一遍，唱、滚。这2字若改读做下声呢，安怎读？唱、滚，放互下音就是下声。中声的唱、滚改做一声，搁来读一遍，唱、滚，调关音就变一声。声调练习共款来读这5字，但是呢，要用我乱放的声调位置来读哦。咱来试看觅，只爱你一人。台语声调的直观发音有感觉袂？135拼音法是毋是真好用？搁随便用一字来读出3个声调，读这字风来，风
风，风，换即字寒，搁来一遍，寒，寒，寒。试读即字雨，改为关音读倒落来哦，雨，雨，雨。换来讲台语字声，台语除了红红红、骨骨骨即种三连音，真少有用到字声，咱就无搁详细练习啊。台语三声是稻米的假声调，声谱我简写做安尼，可能爱简写做安尼较适当，还有一个真明显的假声，重点还是即句。为假声起音，所以台语三声的直管读法就加强假声，为假声起音哦。然也，布袋戏讲的这个然也，是毋是就有非常明显的假音？来练习三声，好胆你来，拢用三声来读，为假声起音哦。好胆你来。落尾来练习这个无受重视的轻声，嘛毋是完全无受重视啦，是罗马拼音甲轻声当作是 H 收尾的入声字，安尼嘛毋是完全无道理，只是可能增加初学者的困扰。轻声就是半拍的中声，中声的直管读法就对中甲读出来，句安尼读，若是轻声呢？一发这个中声的时，就随甲收起来，句句句句，四声轻声有差别，爱小练习一下。随收起来，就是轻声的直管读法。搁来练习一下，肉随收起来，肉饼肉，四声轻声。轻声的直管读法是随收起来。顶一集咱有练习几个轻声字，轻声的变调是四声，所以这也会使用来比对轻声的方法。咱搁来练习几个轻声字，米烧炊，是毋是爱有所在才有通米？啊，教育部的看现是要米去倒啦？咱继续，拖窗仔门，客烧，即字嘛会使读客，即字一看是毋是亲像闹热的夜市，人客，台湾人一看即字有袂晓的吗？搁来，烧到，互车到着，轻声若读袂准，就和四声小比对一下。应该就有感觉两个声调的差别。读册有重要无？有咱对轻声的简单提醒，是毋是慢慢就体会到，原来册是此册，轻声册。讲完台语7个声调的直管读法，来问一对问题。第一，书。中文的4个声调，若读袂清楚，对以后的中文学习有影响无？啊，台语的册，若学袂晓，对台语文的学习有影响无？搁来练习一解句的轻声，句骨，有注意到无？即解是加上托来收尾音。读起来就是中声轻声的骨，手骨的骨就安尼注音，就只是轻声啊，入声毋是声调，是韵母哦。手骨的骨就是轻声，再强调一遍，骨就是轻声。若要画蛇添足，讲是轻声入声嘛免讲啦。教育部的入声只有2个。这是其中一个，另一个咱就号做一声入声，嘛是半拍哦。安怎读？一声的句随收起来，句骨，注意哦，是随收起来哦。
若下降就变四声咯。第八调的骨就安尼注音，无标示声调符号就一声。照理是爱搁加一个半拍的符号，咱就省略，反正无啥会误会着。整理一下，骨是第四调，是轻声入声；骨是第八调，是一声轻声。我的腔口第八调的字，一般我读做骨。教育部无的声调哦，就只是一般的中声。过来画蛇添足，号做中声入声。骨头骨真明显就是四声，骨道这是假声的骨，莫搁插什么第四调、第八调，只有两个入声声调就无够用啊！入声就是有这五个声调，注音就各以安尼来标注。搁有一个较少用到的二声入声，三连音的骨骨骨，求悬悬的骨，所以入声总共就有这六个声调，也就是专家拢有讲到的啦，差不多啦。135拼音法和迄落差不多啦，一长差9笑而已啦。这集看到这，咱应该有累积够额的实力，有法度直观来读出入声，就以安尼的声谱为例，直观读出骨的5个入声调。来咯，骨骨骨骨骨。搁来详细分享骨这种一声入声的掌握读法。收尾音的讨爱收伫关音哦，因为若无小心甲讨放低，骨是毋是就变四声？念较夸张的，骨讨爱记这讨保持伫关音哦。换力这个音，搁来练习一遍，力力力力力。加练习几摆，应该无问题啦。该假声就假声，该高音就高音，中声读互伊够歹，中声勇敢收起来，四声就自然读四声。爱搁练习无？无就搁练习谱收尾音的插，即摆加一寡难度，为正手边开始读哦。来。先提醒一下，中声的直观读法是正中读出来，中声轻声就中声随收起来，中声入声是一拍，就爱先牵丝甲一拍才收起来哦。来咯，插插插插插，135拼音法。是毋是真简单？有声谱位置好参考，真紧就掌握到台语的声调。台语7个声调母清楚啊，煞来讲台语的变调。变调教育部的专家会教你背一个秘诀：5、7、3、2、1、7。5就变7，7就变3，安尼的一组摩斯密码啦。有人讲台语的变调是安尼，是吗？咱用一句话学会晓台语的基本变调原则。一个重点，台语有假调的个性。什么意思？好、人、四声、三声，拢是两声调的连音，就取一个重点音，四声变一声，三声变中声。换一个较学术性的讲法来提高记忆，四声是高降调，高降取高，等于是四声变一声；三声是假声调，假声取声，也就是三声变中声。练习一下，好变好人，
人变人人好。变调甲本调一定是有关联，总袂使伤跳痛，是吧？鹿港腔有无共款的规则哦。鹿港人无来，鹿港腔的变调规则就是四声变安尼，三声变假声。咱搁来读一遍：鹿港人无来。搁来讲假调的个性，啥物意思？一声是高平调变中声，中声变假声，最低的假声，最轻的轻声，共无可共，变最重的四声。来练习一下：天天公，地地上，爱爱人，惜惜惜。教育部教的变调规则，并无包括着轻声，安尼可能轻声就被初学者忽略去啊。但是台语有真侪轻声字啊，惜变惜惜，上轻声变上重声的四声，搁再次的提醒。台语变调有简单无？一句话就学起来啊。咱来练习这几字的变调：好好胆，人人人好，天天公，地地上，爱爱人，惜惜惜。好人天地爱惜惜。变调规则若雄雄放袂记，就用这句话来比对看卖。台语的变调讲完啊，最后搁来练习一下。三声如何变调呢？假声出声，所以三声变中声。中声的变调呢？台语有假调的个性，所以中声变假声。假声呢，共无可共，所以变四声。四声的变调高共取高变一声。一声是高平调，所以变中声。安尼合起来，对应教育部8个声调就是573-217。轻声变四声，教育部无讲到的，咱一定要甲补起来。咱用的变调方法是针对本调的变化而来。教育部用的是摩斯密码。你认为倒一个较适用，在你的选择咯。针对学台语的初学者，你认为倒一个方法较适当呢？欢迎留言。变调讲完了吗？入声呢？入声的变调呢？这愈简单。教育部教的第4调变第8调，第8调变第4调。入声是有6个声调呢？教育部只有2个声调，你认为安尼的变调规则有可能对无？无，有可能是中毒。正确的讲法，入声毋是声调，何来变调之说？安尼的讲法会使人中毒，真的我就捌中毒过。离清早的声声慢，我捌录过节目，甲听过的人讲歹势，我会登录过。凄凄惨惨切切，我安尼读，讲吼切的本调是第4调，若变调就做第8调，所以读切切，这就是中毒嘛。我明明就读切切，第一个切是读第4声呢，煞乱解说讲这是第8调呢，绝对是中毒嘛。睁眼说瞎话有无？你听的人有听出来无？或者是你嘛中毒啊？认为我读的是第8调呢？来，咱来找解药，咱来找出正确的入声声调。来练习几个入声字，咱为实际上来找答案，莫为教育部来找答案。骨骨头，福福气，德德高，脊脊光，插插喙。拍拍开，
安尼有拍开你的想法无？这6字拢是轻声，轻声变调就做细声。台语就有台语的发音系统，轻声变调就是重音的细声。就算是轻声入声，共这个系统无需要有另外什么规矩，这就是规矩，就这尔简单。你有过甲我同款的困扰无？一到底是啥物声调？到底是第4调也是第8调呢？定定我著查教育部的字典啊，哪会定定记袂起来呢？即马我有一招啊，永远清楚的一招。原来一我读的是中声的一，也就是教育部本调的是第8调，也就是啦，知影安尼的差别，就会使为中声来知影是教育部的第8调。一般本调我读中声入声的字，甲骨先生的声调可能就是4声。咱来练习一下。法律的律，我读的是中声入声，罗马拼音无的读音。教育部就读律，小心莫读作4声哦。收音的套共款爱收伫关音位置哦。律，律师。毒，毒药，你嘛安尼读吗？过来，执，执行，达，达成，密，心神密密，玉，金鸡玉叶。中声变调就是假声，就是如此而已。入声变调总是爱来整理一下变调规则，骨，骨头，骨，骨头，就照一般的变调规则，轻声变细声，中声变假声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有时若判断袂出家己的声调，会使参考家己的变调，反倒转来找出家己的本调。当然，这毋若是入声字适用，是所有的字拢会使用安尼的方法。这抓着4个入声声调，2个本调，2个对应的变调，要差一个一声入声的第8调。有时你会感觉这个声调读无啥会出来无？袂啦，看到咱的节目就福气啦，是无？这个福气啦，就是一声入声的第8调。安尼，咱就斗阵5个入声声调啊。甲我读同口音的人，其实嘛有真侪机会读到一声入声，福，福气，正常是安尼变调。但是因为后尾加一个感叹词，4声一发出来就收起来，也等于4声变1声。福气一发出来就收起来，福气啦，一声入声，嘛只有这类的读音符合教育部所讲的第4调变第8调。问一个真简单的问题：福气，福气啦，有共声调无？罗马拼音如何回答？这字读佛，护骨切，所以读佛。教完台语讲烂佛仔。继续为实相来找答案。德，德高，德啊，泽，泽光，三泽啊，是毋是拢有真清楚的一声低音？阁有哦，切，切子，切啊，笔，笔心，水笔啊，压，压水，水压啊，其实啊，就是高降调的4声变调做1声，完全符合基本的变调原则。这集的节目就介绍到这，主要提醒直观好用的135拼音法的一寡细节。第一，3声是为真明显的假声起音的，和较悬音的2声无同哦。第二，台语7个声调的直观读法，免阁用动物等等的一寡比对法，真直观，但是也是需要练习哦。
第三，困难的台语变调规则，咱用一句话就甲学起来，一个重点格调个性。第四，6个入声声调的变调规则，当然这也包括6个入声音的直观读法。以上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希望本节目对你有所帮助。咱下一集再会。